1971年6月30日凌晨，苏联联盟11号飞船的返回舱静静地降落在哈萨克斯坦广袤的草原上。回收团队满怀期待地奔赴着陆点，准备迎接凯旋的英雄。然而，当舱门打开的那一瞬间，时间仿佛凝固，3名宇航员无声地坐在座椅上，生命已经消逝。舱外晨光熹微，舱内却凝固着一场跨越168公里的死亡迷局。为什么返回舱外壳完好无损，内部却成为了一个真空的坟墓？遥测显示分离阶段一切正常，宇航员为何在通讯中断的40秒内集体窒息？而那个本该在10公里高处开启的压力阀，又是谁按下的死亡开关呢？这场突如其来的灾难也将冷战太空竞赛的辉煌蒙上了一层阴影。自1957年苏联发射第一颗人造卫星斯普特尼克1号以来，太空探索成为了美苏冷战期间展现科技实力与意识形态优越性的重要舞台。1961年，由李加加林成为首位进入太空的人类，苏联在太空竞赛当中占据先机。然而，美国在1969年通过阿波罗11号实现人类首次登月，重新夺回优势。为了应对美国的挑战，苏联加快了空间站计划的步伐。在当时，空间站被视为长期太空探索的关键，能够支持宇航员在轨道上进行科学实验，测试新技术，并为未来的深空任务奠定基础。而联盟11号任务的目标则是将宇航员送往世界上第一个空间站礼炮1号，并在站内进行为期数周的驻留实验。礼炮1号于1971年4月19日发射成功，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轨道空间站。它设计为一个多模块结构，包含了实验舱、生活舱和对接系统，能够支持3名宇航员长期驻留。礼炮1号的发射标志着苏联航天计划的新里程碑，但由于其设计和测试时间紧迫，许多技术细节尚未完全验证。而联盟11号飞船是苏联第2代联盟号飞船的改进型号，它用于将宇航员送往礼炮1号并安全返回地球。联盟11号飞船由轨道舱、服务舱和返回舱3部分组成。返回舱是宇航员在发射和返回阶段的主要活动区域。与美国阿波罗飞船不同的是，联盟号飞船的设计更加的紧凑，内部空间局限。为了容纳3名宇航员，苏联工程师决定取消宇航员在发射和返回阶段穿戴加压宇航服的做法，为的就是节省空间。此次任务的3名宇航员分别是38岁的奥格尔基·多博罗沃利斯基，他是本次任务的指挥官，也是首次执行太空任务。尽管缺乏实战经验，但他在地面训练当中表现优异。35岁的弗拉迪斯拉夫·沃尔科夫是飞行工程师，曾参与联盟7号任务，拥有丰富的飞行经验。38岁的维克托·帕查耶夫同样是首次执行太空任务，他负责科学实验任务。值得一提的是，联盟11号的原始乘组并非这3人，原定乘组包括了阿列克谢、列昂诺夫等人，而阿列克谢是人类首次在太空行走的人。但由于健康问题，任务由备用乘组临时替换上阵。这支新团队虽然经过严格的训练，但在任务准备时间有限的情况下，还是面临着巨大的压力。1971年6月6日，联盟11号从哈萨克斯坦的拜克努尔航天发射场成功发射，顺利进入到地球轨道。次日，飞船与礼炮1号在空间站实现对接，完成了人类历史上首次将宇航员送往轨道空间站的任务。尽管对接过程当中出现了一些小问题，例如自动对接系统的不稳定性，但宇航员通过手动操作成功完成了对接。在对接后，3名宇航员进入到了礼炮1号，开始了为期23天的驻留任务。他们在空间站内展开了多项科学实验，包括了天文观测、地球资源勘测、生物医学研究等等。此外，他们还测试了空间站的生命支持系统和长期失重环境对人类的影响。礼炮1号的生活并非一帆风顺，空间站的内部空间狭小，设备复杂，宇航员还需要适应高强度的工作节奏。在早期的任务中，乘组发现空间站内存在着异味，可能是由于化学物质泄露或空气循环系统的问题。他们甚至还遭遇了小型的火灾，火势虽然被迅速扑灭，但增加了任务的紧张气氛。此外，宇航员的心理状态也接受着考验，长期的隔离、失重环境以及与地面指挥中心的沟通延迟，导致了压力的积累。乘组与地面控制中心在任务计划上还存在了分歧，沃尔科夫曾因工作安排与地面人员发生争执。而尽管如此，宇航员们还是完成了大部分预定实验。在经过了23天的驻留，联盟11号乘组于6月29日开始为返回地球做准备。他们整理了实验数据，关闭了空间站系统，并来到了联盟11号飞船的返回舱。1971年6月30日，联盟11号飞船按时间进入到了返回轨道，准备降落在西伯利亚地区的预定着陆点。在分离阶段，飞船的遥测数据正常，宇航员通过无线电与地面控制中心保持联系，报告飞船状态良好。在服务舱与返回舱分离后不久，通信却突然中断了。地面控制中心起初认为这是正常的信号衰减，因为飞船在载入大气层时会经历通讯黑障，这是由于等离子体屏蔽导致的短暂通讯中断。
当时的时间是凌晨1点47分，联盟11号的返回舱在哈萨克斯坦卡拉干达以东约500公里的草原上成功着陆。回收团队迅速赶到现场，发现返回舱外表完好，降落伞也正常开展，没有明显的撞击或烧毁痕迹。然而，当他们打开舱门时，眼前的景象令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了震惊。只见3名宇航员静静地坐在座椅上，身体固定在安全带中，但他们一声不吭，毫无生气，脸上还带着淤青和血迹，鼻腔和耳朵有少量的出血，皮肤呈现青紫色，很显然他们都已经死了。回收团队立即展开了紧急措施，试图通过心肺复苏挽救宇航员，但毫无效果。初步检查显示，3人都死于急性减压病，也称为减压综合征。当返回舱内部完全失压，氧气在极短时间内流失，这会导致宇航员在30秒至1分钟内因缺氧窒息死亡。他们的身体在失压环境当中暴露于接近真空的状态，身体血液当中的气体沸腾会形成气泡，导致组织和器官严重损伤。在这之后，苏联政府迅速成立了调查委员会，对事故原因展开了全面分析。工程师和科学家对返回舱的残骸、遥测数据以及宇航员的遗体进行了详细检查。调查发现，事故的直接原因是返回舱上的一个压力平衡阀在错误的时间打开了，导致舱内的空气迅速泄露。压力平衡阀是联盟号飞船返回舱的关键组件，设计目的是在飞船下降到低空约10公里的高度时打开，以平衡舱内外的压力，防止结构受损。然而，在联盟11号的返回过程中，该阀门在飞船仍处于高空约168公里高度的时候意外开启了。当时飞船正处于接近真空的太空环境，舱内的压力约1个大气压与外部真空形成了巨大的压差，空气以极高的速度通过这个小洞泄出。根据遥测数据，舱内的压力在约40秒内的时间降至接近0，远超人体承受极限。进一步分析显示，阀门的过早打开是由服务舱与返回舱分离时的爆炸螺栓引发的强烈振动触发的。这些螺栓用于在分离阶段炸断连接部件，但设计上缺乏足够的抗震保护，导致震动意外激活了阀门。令人痛心的是，阀门设计没有冗余保护机制，单一故障足以引发灾难。再根据尸检报告和遥测数据，当时的宇航员在失压发生后迅速失去了意识。解压病导致的症状包括了肺部损伤、脑缺氧和血液气泡化。宇航员的遗体显示出典型的减压症状，皮肤和黏膜出血、肺部肿胀以及内耳损伤。调查推测，3人在失压后的10至15秒内失去了意识，并在1分钟内死亡。由于返回舱空间狭小，并缺乏手动关闭阀门的装置，他们无法采取任何补救措施。值得注意的是，宇航员在事故发生前曾尝试应对危机。回收团队发现，沃尔科夫的安全带部分松开了，可能是他在施压时试图移动或操作设备。而多波罗沃利斯基的手指上有轻微的擦伤，表明他有可能试图打开某个开关或者阀门。然而，由于施压速度极快，他们的努力未能挽回局面。之后的深入调查暴露了联盟11号飞船设计和任务程序中的多项问题。首先就是压力平衡阀的设计缺陷，阀门缺乏冗余保护，设计时未充分考虑分离过程当中的振动影响。再者就是取消加压宇航服的决定，为了能够容纳3名宇航员，联盟11号取消了发射和返回阶段的加压宇航服。如果宇航员穿着宇航服的话，他们可能在施压后存活更长的时间，甚至有机会采取应急措施。然而，飞船内部的空间限制迫使工程师做出这一高风险决定。另外，联盟11号飞船和礼炮1号的研发周期遭到了冷战竞争的压力，测试时间严重压缩，许多关键系统未经过充分的地面模拟和故障测试。最后，返回舱内也没有手动关闭阀门的装置，宇航员在面对施压时毫无还手之力，而且飞船的自动系统未能在阀门故障时发出警报。在通信黑障期间，地面控制中心更是无法实时监控飞船的状态，错过了发现异常的窗口。这些问题都反映了苏联航天计划在冷战压力下的急功近利。为了赶超美国，工程师和决策者忽视了部分安全细节，为这场悲剧埋下了种子。联盟11号灾难对苏联航天计划产生了深远而持久的影响，迫使苏联航天机构对技术和程序进行全面反思与整改。在事故发生后，苏联暂停了所有载人航天任务长达2年，直到1973年联盟12号任务才恢复飞行。在这段时间内，工程师和科学家对联盟号飞船进行了彻底的重新设计和测试，以确保类似悲剧不再发生。主要改进的措施包括了强制穿戴加压宇航服、飞船系统的冗余设计、加压测试与验证、应急能力的提升以及管理和决策改革。这些改进促使联盟号飞船成为人类航天史上最可靠、最长寿的载人飞船之一。直到今天，联盟号飞船的改进型号仍在使用，为国际空间站提供运输服务。而3名遇难的宇航员被苏联政府追授为苏联英雄，并为他们举行了隆重的国葬。他们的名字被永远铭刻在航天史册中。月球表面的一座环形山以他们的名字命名，多个航天设施、学校和街道也以他们为名。此外，苏联还发行了纪念邮票和奖章，以表彰他们的牺牲和贡献。联盟11号灾难不仅震撼了苏联，也影响了全球的航天界。作为人类首次在太空任务当中失去宇航员的悲剧，它促使各国重新审视航天任务的安全标准。美国国家航天安全局 NASA 虽然在阿波罗计划当中已经取得了登月成功，但也从联盟11号的教训当中吸取经验。
NASA 对阿波罗飞船的返回程序进行了额外审查，增加了施压应急预案，并为后续的航天飞机计划制定了更加严格的安全标准。总而言之，3名宇航员的牺牲不仅是一场技术失败的悲剧，更是对人类勇气与智慧的考验。他们的奉献推动了航天技术的进步，为后来的国际空间站、深空探测任务铺平了道路。今天，当我们仰望星空时，不应该忘记这些为探索未知而付出生命的先驱。联盟11号的故事告诉着我们，每一次失败都是通向成功的阶梯，只要我们从中吸取教训，人类的太空梦想将永不熄灭。那么好了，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各位觉得视频做还不错的话，别忘了点赞、收藏和分享。我是真人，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